友友们周末好，我的指甲呢之前自己做的嘛，然后掉了几颗了，我就想着干脆把它卸掉好了。其实甲油胶呢卸它也还算比较方便吧，就是先把上面那个封层给磨掉，然后再包上那个卸甲包，过一会儿就好了，长这样的。先看好时间，要敷个20分钟。好，我现在已经包好了，我们20分钟之后见。差不多已经20分钟了，我们把它取下来看一下，可不可以把那个支架弄下来了。当当，现在指甲已经卸好了，还可以。然后呢，我是打算再养几天之后呢再涂指甲，让它稍微恢复一下吧，透透气。今天中午准备来煮一个这个炸酱面，这是我第一次买这个八道牌的炸酱面，不知道好不好吃，尝一下。从这里打开，它里面是这种有点粗的面条。哇，这个炸酱包巨大一包，就跟我手掌这么大。然后这个除了一个炸酱包就没有别的了。然后这个炸酱包真的很沉，比这一包面还沉，希望它会好吃吧。看一下南瓜软没有。一般，还要再蒸一下。我看那个炸酱面的外包装说，如何让这个炸酱面更好吃，就是在加热的时候把这个酱料包也拿去热一热，但我怕这个盖子的温度太高把它的包装烫坏，我就把它放在这个上面平衡。好， OK， 就这样。哇，它里面有好多这个小粒儿啊，不知道是肉还是蔬菜。先偷尝一根。哇哦，好吃好吃。虽然在家吃了方便面，但是也不能亏待自己，疯狂加料。稍微加一点水，不然打出来太干了。我们用料理棒把它打碎。尝一下这次买的南瓜甜不甜？哇，天哪，太甜了！当当当，今天的午餐相当的丰富呀，我这个料加的都看不到面了，来一口，来一口。哇，我的天哪，也太好吃了吧！哇，这个炸酱面。哦，那个黑色的坨坨是很绵软的土豆，这炸酱面是我买过最好吃的，我觉得比农心那款好吃。这个面我觉得难得的，面条也筋道好吃，然后调味也做得蛮不错的。
家没有见过，我会尽量的调整。嗨，大家，我现在来到了我的浴室里面，想说今天呢给大家分享一下我的镜柜里面究竟装了一些什么东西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吧。先给大家看一下我的洗漱台，平时就这么整洁啊。这边呢就放的是我刷牙的东西，牙刷、牙膏，还有一个清洁舌苔的刷子。这边呢是两只洗面奶，这一只是香奶奶的山茶花泡沫洁面，它是一个皂基洁面，我通常就是晚上来使用它，它清洁力也是超级的强。这一只150毫升，挺大只的，感觉可以用很久，任何肤质的姐妹都可以使用。这边这一支呢是我之前给大家安利过很多次的 Kiehl 的这个祛痘泡沫洁面，它呢挤出来就是泡沫的。这一支我一般就是长痘的时候会狂用它，还有就是早上当做晨洁来带走一些油分。这支它是里面含酸的药用的洁面，比较推荐油性皮肤还有长痘的姐妹用。这个蜜斯婷家的奶茶身体乳是我近期的爱用好物，蜜斯婷也是我无限回购眼线笔的泰国第一美妆品牌，88年就诞生了，有30多年的品牌历史了。看包装就知道了，它不是你手里的奶茶，它是身体乳哦，不能吹。它是清甜的黑糖奶茶味，还带着点巧克力的香甜，但不会过于腻人，是本奶茶镜最爱的味道了。挤出是轻薄的乳液质地，推开后轻轻的按摩，很快就吸收了，水润不黏腻。而且它不单单是补水保湿，里面的烟酰胺、红茶提取物和维 E 成分对肌皮女孩很友好。友友们坚持使用，白到发光。冬天到了，很多姐妹一撸起袖子就是白花花的皮屑，怎勒不紧子。穿得再厚，姐妹们也不要偷懒护肤哟，一起从头嫩滑到脚，做精致的奶茶女孩吧。然后就是柜子里面呢，打开给大家看一下，这里呢是两个卸妆的囤货，一个是完美日记的卸妆水，一个是欧莱雅的水油眼唇卸。这边呢是一瓶百洛油，我平时会用它来擦一下身体，比如说哪里磕着碰着了，然后那一块的皮肤需要修复的时候。这两个呢是我平时在用的清洁面膜，一支是这个阿凡达面膜，一个是这个 AA 的薄荷海盐清洁面膜。这两支呢都比较适合油皮毛孔粗大的姐妹来使用。然后这个大家应该不陌生了，之前给大家安利过的一个头皮上药器，我通常会把它灌一些生发的东西来用。然后这边呢是两支护发的产品，一个是这个蟠桃精华的免洗护发素，一个是这个 Soften Glory 的一个护发精油，其实它润发效果一般，但它香味我非常喜欢，现在目前是用了一半了。然后这边呢是两个洗头的产品，一个是这个朵曼的头皮磨砂膏，它是在你用洗发水之前涂到头皮上去按摩，然后冲洗掉之后再用洗发水。这个就是我一直都蛮喜欢用的 OGX 的一个洗发水，比较适合油头姐妹。这边呢就是一些我平时比较常用的面膜，我就会把它放在这个镜柜里面，有森田药妆呀，有这个佑天蓝的果冻面膜，我平时最常用的就是金色和蓝色的这款。这个是我因为最近长痘比较凶嘛，最近比较喜欢用的这个贝尔莫的修护面膜，还有这个 AG 抗糖面膜，还有这个丰台湾的面膜。接下来就到了第二排的选手们，这边呢就是洗脸巾、化妆棉、大化妆棉，都是日常的消耗品，然后我是把它们都放在这样透明的盒子里面，都是这种翻盖的，还挺好拿取的。这边就是我平时每天都会用到的东西，这个呢是 Kiss Me 的睫毛卸除液，还挺厉害的，防水睫毛膏都能轻松卸除，反正就是家中常备。这个眼唇卸呢是完美日记的白胖子，下面这个卸妆膏就是 Pharmacy 的卸妆膏，挺好用的。这个卸妆油呢也是我买的比较久了，但它真的很经用，已经马上快要空瓶了。它对我来说没有什么缺点，卸得非常非常的干净，乳化也很快。1、2、3、4这四大金刚都是我无限回购的款。这边呢就是一个我的甜甜圈洁面仪，这边就是我平时会用的这个潘婷的补水炸弹的护发素，这个东西太好闻了，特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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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香，非常喜欢，喜欢香飘飘头发的姐妹可以去试一试。这个呢就是我平时会用到的一个沐浴露，挤出来是那种很绵很绵的泡泡慕斯质地，很香很甜。今天的分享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我是你们小星星，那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吧，拜拜。